如果你看到这个新闻，第一反应可能是震惊。一个19岁的大学女生只是坐了31个小时火车硬座返校，刚下车就心脏骤停，医生说是经济舱综合征。很多人会觉得这是不是太夸张了？年轻人怎么会因为坐车而差点丢命？作为一名在美国任教多年的大学教授，同时长期关注公共健康议题，我想从医学和社会两个角度和大家冷静地谈一谈这件事。所谓经济舱综合征，医学上叫深静脉血栓形成，英文是 Deep Vein Thrombosis， 简称 DVT。它通常发生在长时间久坐不动的情况下，比如长途飞行、长途大巴、火车，甚至长时间办公。腿部血液循环减慢，形成血栓。如果血栓脱落进入肺部，就可能导致肺栓塞，严重时会引发急性右心衰竭，甚至心脏骤停。很多人以为这是老年人才会得的病，事实上并非如此。根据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的数据，美国每年大约有90万例静脉血栓相关病例，其中约10万人因此死亡。虽然高风险人群包括高龄、肥胖、吸烟、长期卧床者，但年轻人如果存在脱水、长时间不动、熬夜、压力大，也可能诱发。在航空医学研究中发现，超过4小时以上的长途飞行 DVT 风险会明显增加，时间越长风险越高。31小时连续硬座不仅仅是时间长，更是姿势受限。硬座空间狭小，腿部难以伸展，活动频率低，再加上春运期间车厢拥挤，饮水不足，作息紊乱，所有危险因素叠加。更值得关注的是，这名女生在出发前已经胸闷2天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细节。胸闷可能提示已有血栓形成或肺循环问题。她选择坚持返校，其实反映出一种现实压力，不敢迟到，不敢耽误报到。这里面有医疗认知问题，也有制度压力问题。在美国高校，如果学生因健康问题无法按时报到，通常可以通过线上沟通提交医疗证明延期。很多大学设有健康优先政策，但在一些竞争激烈的教育环境里，学生往往害怕出问题，宁愿冒风险坚持。从公共健康角度来看，这个案例并不是个例。2003年，澳大利亚曾有一位28岁女性在长途飞行后死于肺栓塞，当时媒体首次大规模讨论经济舱综合征。此后多项研究显示，长途旅行超过8小时，血栓风险可增加2至4倍，久坐每增加2小时，风险上升约 18%。 这不是耸人听闻，而是有统计支持的。更现实的问题是，中国春运期间，大量年轻人选择硬座甚至无座返程，动辄20小时以上。很多人为了省钱，经济因素在这里非常明显。硬座票价低，时间成本高，身体负担更高。在美国，我们同样看到类似风险。长途卡车司机、远程巴士乘客，甚至长时间打游戏的年轻人，都曾发生血栓病例。2018年，英国有媒体报道，一名18岁男孩连续打游戏8小时后突发肺栓塞。久坐本身就是风险行为，所以我看待这个事件，并不把它简单理解为个体不幸，而是一个典型的公共健康教育不足案例。很多年轻人根本不知道长时间不动会致命，他们知道熬夜伤身，却不知道血栓可能突然发生。医学上其实有简单的预防措施，每1到2小时起身活动，做踝泵运动，多喝水，避免过度紧身衣物，高风险人群可穿弹力袜。这些措施成本极低，但需要意识。这起事件还有一个值得讨论的社会层面，一个19岁的学生为了按时返校，坚持带病长途旅行。这里反映出年轻人对规则的高度服从，对健康信号的忽视。在美国大学里，我们一直强调 health first， 因为身体风险往往不可逆。幸运的是，这名女生经过6小时抢救被救回，心脏骤停6小时能抢回生命，本身就是医疗奇迹。这说明急救系统反应迅速，也说明及时心肺复苏和后续治疗的重要性。数据显示，如果在心脏骤停后1分钟内开始 CPR， 存活率可达 90%， 每延迟1分钟，存活率下降 7%到 10%。 时间就是生命。作为一名教育工作者，我更关心的是否可以把这个案例变成一次健康教育的契机。大学是否应该在开学前提醒学生长途出行的健康风险？铁路部门是否可以在长途列车上增加健康提示广播？这些都比单纯报道更有价值。最后，我想对屏幕前的年轻观众说一句，身体不是可以无限透支的资源，任何胸闷、持续不适都值得重视。一次迟到可以解释，一次心脏骤停可能没有第2次机会。我们讨论这件事不是为了制造恐慌，而是为了提高认知。现代社会节奏很快，但血液循环并不会因为你赶时间而加快。
科学规律永远比意志更强。如果你需要长途旅行，请记得活动、补水、观察身体信号。这不仅仅是一个新闻故事，而是一个公共健康提醒。健康从意识开始。最后，感谢你这么优秀还关注我，大瓜传媒。